对着镜头不断微笑，看起来相当开心，跟其他小朋友没两样。但今年要满9岁的谢小弟，2018年却遭遇普悠玛事故，身受重伤。下一个帅哥的。经过复健治疗，状况大有好转，但谢小弟走路依旧一跛一跛的，看在谢妈妈眼中相当心疼。因为普悠玛事故而导致他的行动不便，他的智力啊、记忆力明显的受损。而谢小弟经过诊断右距骨坏死，医生也建议要穿气垫鞋辅助，让谢小弟行走比较不吃力。但没想到谢妈妈想跟台铁核销，却被百般刁难。因为自己孩子需要，当然是会先买，没有做到基本的承诺，这是我最生气的这样子。就是说也是很难过。痛批台铁态度大转变，因为当初承诺会负责所有照护费用，但当谢妈妈拿气垫鞋2700多块钱收据要核销，却收到台铁公文，里头提到，因为谢妈妈有针对台铁提告，所以台铁只同意给付看护费、医疗费、交通费，还特别强调气垫鞋不是即时医疗费用，不会补助，这让谢妈妈无法接受，觉得很糟糕这样子。就是没有落实，一个政府也要用同一个标准去做事情，不是2个标准去做事情。而消息一曝光，台铁立刻改口发声明强调，谢小弟年纪小，仍需就医，台铁局将提供医疗和看护费，并同意补助气垫鞋费用。虽然态度180度大转变，但就怕被刁难的不止谢妈妈一个人。面对事故后续赔偿责任，台铁恐怕还是得尽全力拿出最大诚意。三立新闻黄大鹏、周凯台北报道。